这是一款手炮类型的双管抛壳软弹枪，它的长度呢47厘米，重量的话800克。我们首先讲一下操作，推动扳机前方这个按键呢，可以打开双管。打开之后啊，首先把软弹塞到弹壳里面去，不要塞到太往底部。然后呢，就可以把这个弹壳填装到双管里面去。尾部呢是上膛，这里有一个档位的选择，可以选择 L 直打左边，或者是 R 直打右边，或者是中间双管一起打，这个都可以进行切换的。我们射击一下，射击完毕呢，就可以进行抛壳。抛壳完毕呢，就可以再次进行填装。那我们讲一下材质，整体是尼龙的材质，气筒呢是金属的材质，射程和力度都非常的棒。上膛杆呢也是金属的材质，操作感受也非常棒。这个扳机的护圈、扳机还有这个按键，还有操作的杆都是金属的材质。这个杆呢选择的阻尼感非常的好，定位准确，双边联动操作，是一款操作感受非常好而且射程和力度都非常棒的软弹玩具。